今日我要。 鸡蛋。你抽人飯啦係嘛？就冇繼續。一件小13.8，很精致，有牙签的。看一点盘。我哋翻嚟打。Đắp cho bây giờ.出击免费实枪体验，匠心文创。商场倒闭，商场倒闭，今天全场商品通通倒闭。Ê, mấy điều ơi. Cho xong rồi. Ai vậy? Sao vậy? Có bạn sò nào nó sò. 你这走哪里？好久都下不到楼下。我们那有2个楼梯的，3户一个楼梯，2户一个楼梯才有2个。对，不要高起来才。对，大家用他那时候看看买一下给他，看看这个过来。来啦！葱头辣椒，蛮好吃的。这个是辣椒。这个是辣椒，大辣椒，这个不辣的。1两的，哪1两？4号1两，5号，是5号嘞。泰国那个粉
这也是。入啲攞個就係啦。咩紅雞嘛？啊，紅雞。係啊，薄雞嘅。这边呢？左边。啊，叔叔要在这里买是吗？啊，对。你要吃什么了？啲係3蚊半。哎，成個有啊，我哋。而且一般係什麼？係佢幾多錢？啊？唔好啊！啊，別。關聯物。你就有冇？就攞cái nền nó báo rồi đấy là một cái mới chảo như cột rồi đi xem răng有個3次啊！整多啲咧。唔好啦，一打落好啦。啲冇嘅，啱冇計咗，有試過㗎嘛？有冇？想食哦，食俾你食邊啲啊？試試味道啊，邊啲咪食？我咪要清佢。
汤都是免费的，对吧？免费的，对呀，不是多少都得，啊，不管哪。建行微信收款。好嘞，谢谢。多少钱？好，那个一整个虾的。哦，係咪少一盒啊？少個盒嘅。叮當。個盤拎過去嘅。来看一下了啊，高端好货，金仓大甩卖，普通便宜卖。经典现货啊，看一下了啊，俄国的、日本的都有啊，普通处理卖了。建行微信收款40元。我没有这个卖的话更好。这红包在哪里？那美女上次，哎，過來。我放呢度帶裝咪嚟㗎，你又忙啲咁樣。你包不赢这个。你用1档的话可以用10个小时，你用2档是大崩。对，它的有写的。对，那边是1档，这边是2档，中间是关掉的，可以很够力的啊。小一点的10块啊。价格比较好的，对，这个是检测看谁看得到电量有多少，对。对，这个电池大一点，这个100块，这个是20节电芯的，还带有摇头功能，这个就不带摇头的。充一次电可以用的10个小时，正常的。Anh điều dọc này cũng mát. Cái này ạ? Gì đây? Rồi yêu còn gì chưa? Có 4 đôi tàu trứng. À cô đi. Dục ra thôi. Cái đó đều.随便跟。看你钱啊，看你钱啊。好，好，好。
6 蚊你講，đầu trắng chỉ màu của 有啲賣喎，我啲粉係3蚊。一個。bạn con để con đi vào đấy. 紅蘿蔔係嘛？就要不芝麻糊係嘛？你哋乜嘢？Người ta ấy gì mà ngon á. Mình thì冇啊。ngồi đến thì Nhìn màu này có đây nhìn màu một nhìn Nói con con không kinh bị hòn. Đi á, đi vô cái gì? Thôi á, tàu co bột gì? nhìn màu đấy nhìn màu nhìn màu cho Tá bao? cái này nhìn màu đấy nhìn màu nhìn màu một chút đó Nín đi. ở cho Tam chở tôi vậy ạ. Lấy một bao phải chị nha. Đừng có mua làm cái mấy cân rồi, đừng có lấy ra mấy cân. Con mình luôn.这个是23一斤吗？啊，16的了，16块8，16加上。
哦，对，这个是瘦的。啊。拿酱料回去腌好就可以了，加点水进去。如果吃酸的话，就加酸的进去。这个酱料是腐乳蚝油酱油酱酒糖，还有那个扣的料都配好了的。哎呀，我都想吃这个比较重的。7块。Dạ gì bên? Bé là 7 con. Một lần vô phì. Một chi phì một cái đó tiền. 10 块. Hả? 20. 20. Dạ gì? Rồi lên mắt. Thằng bé. Say không? Đa diện đâu? Đây. Dạ kìa. Tám sập mấy con Sủi em. Sủi vô, vô quay. Lúc đâu phải vô quay. Mát bòn. Bây giờ em á. Vô rồi vô. Tức là所以cái lộn này á睇下你講佢有啲咩可能都係高反跳啲咁應該都đó là áp chế là ở một bình thường này áp chế là cái gì thì dưỡng ra有時候點講咧，黐一凳咧擠門咁，點講一凳擠咪走啦，一隻有隻啊，一隻北湖一隻啊，前面一隻啊，一隻病一隻啊，係咪啊？即係556年。幾多人啊？係20人啊？人工未啊？
係幾識過啊？10蚊兩隻啊！来，阿姨，现在不要钱，拿哪个？你没有冲动，买100可以免费餐，免费喝，免费用，颈椎腰椎四肢麻木，风收口痛，肝铁痛，膝盖痛，擦到哪里红到哪里，不吹你。玉林6万大山野生药啊，擦，你买8吃酒的啊，5酒的哦，骨顺壮阳，补气补血不干涩，加这个酒，一瓶你加大概要1两。1瓶，我放到这里，10分鐘你加滿到這個就是加到6兩。邊等你手又慢啦係嘛？手又慢，手個唔係會，好多你慢，你一慢慢都慢食咗，就係咯。我们的这个是哪里不舒服？啊，他这属于它是手麻。啊手麻。对，它是手麻哦。試查一下，免費試查呢。佢係幫擦擦就得個叫行嚟。佢手麻，那5個鐘就得喎，嚟自動搞。咁呢我要咩緊嘅？下邊我幫你擦啦，是我给了名片给你了哦，等下你加我微信我把那些说明书发过去给你，教你怎么用啊。你先不要吃酸笋的。來咧，我就識㗎嘛，跟住講啊。哎呀，那个榴莲糖你都给我蒸了，没办法了，真的姐，那收不过你了，我还年轻啊，要被你气死了，姐。没有了，没有了。那个熟不熟？哪个？哎呦，不包。你想包？要选好，要选好，这个是才有酒味，我买。没有酒味，有酒味你拿来退给我，我很诚实的，有酒味。哇，你看多黄干包黄肉。小呢，都没开到大的呢，开到小的又说，打吧，可以，打不打？得，找了不给你便宜了3块了，亏死了，眼底哦。袋子来给我们2个人也可以包钱，你那些好的都压在下面给人家选。太晚了，好吃不？可以吗？好吃好吃。45块1间。阿姨有毛票吗？没有毛票，我只给你纸币1间，小13块8，很轻松的。这个差不多13块钱，这里差不多13块钱，最多13块。可以试一下，有牙签的。这个手打潮汕手打牛肉丸很好吃的，就弹的。这个肉你还没称。我说怎么卖？18块钱1斤。有11块。要的吗？有。对，牙签也可以试一下的。放一点糖种。你可以放那个。对啊。哦，那个小的，好脏啊！
娃娃机让你体验不一样的周末。新用户注册可领取10个游戏币。北方银行收款77元。直接要那个，不要那个，就要它那个汤，你看它那个油，特别辣，可能是辣的。老板，我的不要辣。哎。只要是那个这个也有多少？有啊，3个菜呀。加一份要上面的粉。有。起啊，没事。这样吗？北部湾银行。北部湾银行收款34元。外面土豆也还不错。再加一片那个这个加了吗？还有那个空心菜。我就不用看。粉要另加吗？还是另加另加。粉加一点吧。那就不会。你自己吃吧。哎呀，那个银行点要点好。不要那个纯汤好了，不要那个。49、47、抽嘅。
米路啊！咩好啦？米路，米路。后面要早上准备赶排骨。新鲜的排骨哪里都是啊？可以的，一串10。切丝还是装袋？鸭头鸭是鸭炒的，点鲜花卤的，还是排骨烤焦一点。
要一点李子酱。要多少？要多少你自己切好吗？我自己选。这个芒果要拍照吗？来，9开始，中辣微辣，微辣。宝贝刷来个可爱椒盐微微辣，雪花飘飘陈皮粉，白，再撒点可爱椒盐，开始展示。宝贝，吃我的芒果花，慢买一花，吃了报复一半买，记得有钱花随便花，爱你哦，么么哒，耶，发财，多上来吃啊！怎么样，这拍吗？耶，帅哥拍我的芒果花，发财，耶，芒果花要梨果花还是酸野都有。看到，要夹的。这个梨果夹板用了10几年了，啊不懂啊。这个要夹百香果吗？这个？水果啦。这个怎么卖？宝贝要芒果花要说，这里13一斤，芒果花有5块，有6块一个。一斤，宝贝。13一斤啊。我帮你混搭小份可以吗？15块。新鲜的生蚝，正的味道。传统小吃好来了，新鲜的生蚝，正的味道。舌尖上的中国水鲜美，零添加大小美味又健康。传统小吃好来了，新鲜的生蚝，正的味道。美味又健康。传统小吃好来了，新鲜的生蚝，正的味道。舌尖上的中国水鲜美，零添加大小美味又健康。传统小吃好来了，新鲜的生蚝，正的味道。舌尖上的中国水鲜美食好来了，大小美味又健康。传统小吃好来了，新鲜的生蚝，正的味道。舌尖上的中国水鲜美食，零添加大小新鲜的生蚝，保证的味道。传统小吃好来了，新鲜的生蚝，正的味道。舌尖上的生蚝，正的味道。舌尖上的中国水鲜美食，添加大小美味又健康。传统小吃好来了，新鲜的生蚝，正的味道。舌尖上的中国水鲜美食，添加大小美味又健康。传统小吃好来了，新鲜的生蚝，正的味道。舌尖上的中国传统小吃好来了，新鲜的生蚝，正的味道。舌尖上的中国水鲜美食，零添加大味道。舌尖上的中国水鲜美食，零添加新鲜的生蚝，正的味道。舌尖上的中国水鲜美食。昨天放了一盘。哎，我妈回我消息了。支付宝收费15元。10点半就要熄灯了，然后这个是木瓜。对，这个是木瓜，青木瓜。这一份是多少钱？15块。15块。啊，对。要来一份吗？
它跟什么都有。这是豆腐吗？对，很嫩的铁板豆腐，很香的。我要有那种啊？来什么？那是还没得是吗？啊？那是还没得是吗？一样的，都是一样的，要便宜。不是鸭辣椒是真的，这葱花不要豆腐就没有灵魂了。好了。那就微辣吧。今天吃哪包啊？拿手上。要点吗？有找不？微辣。蘸的这是什么？红糖。红糖水吗？对。广西的斑斓糕、桂花糕、马蹄糕、红豆糕，还有这个是糯米糕，这是米糕，来试一下，可以试一下的，喏，糯糯唧唧的，可以试一下的。啊，这个吃的是口感的是，口感的话是 Q 弹的，这个的话吃豆香。然后的话，我们里面的话就是卖广西。这样就是说图片是这样子的，它里面的话是加东西的，但广西的果干是这样子的，喏，是真的是果干，因为广西现在旅游这一块啊，它已经升级了，然后是像我们这些螺蛳粉啊、柳螺香啊，也是说老友包，这样子就可以吃一顿了。那我们老友包的，就是这样子配就可以一顿了。3块钱就可以吃一顿了。